认真一次，认真一次。好，哎，这次认真了，一把一把定胜负。好，没问题。谁搞鬼，就拿枪把他解决掉。你要让我来看方向啊？别，我让他自动驾驶，自动驾驶不会撞到啊。刚刚不就撞到了？那么多石头，总会撞到的嘛。哎，先把什么那个扳手都拿一拿吧。焊接器一人一把，焊接器一人一把。谁把我医疗用品全部拿光了？大凯啊，大凯在搞啊，这里还有啊，最下面还有啊。没呀，不是每个人都要一点。我带一点点，没有。你是不是也想弄吗？那个吗啡啊，哎、欸，这里有扳手啊，过来过来，扳手一人一个。可以，这个自动驾驶很稳。嗯，这一次没有怪在咬我们，很舒服。你说到了？要到一个任务点了，第一个任务。啊，这任务我们是要出去是？哎、欸，前面有一个很大的生物哎、欸，我的声呐一直照到它哎、欸，它好像是个。哎、欸，我怎么听到有人在跳水啊？是谁？哎、欸，他游过来、欸，哪里？哇，这是怪力大水母，他游扁了，他游过来了，游过来了，哇！快扁！哎、欸，化坑了，化坑了，补一下、喔。在吗？我把他射跑吗？这是什么焊接器哦、喔？对啊，你也去拿一把，你也要负责焊接、啊。你有内脏损伤哎！我刚刚撞了一下，你救我、啊，你不要乱闹啊！芬太尼救啊！别，你就把我的头包起来，你不要讲那么多。不是啊，它有对应的方式啊。那里面没有绷带。那随便。那给你一个吗啡。不要灌吗啡啊，那个会得精神病啊。哎，大水母在我们上面啊，过来啊。成瘾了、啊，他中毒了。大水母过来啊。我就喜欢吸吗啡啊。哦、哎。我头又撞到了，我想穿个安全帽啊。撞掉啊。先修，破坑了。哎、欸，看破坑了，谁有那个面罩的？哦，哦，大水母好像被我干掉。我要开了，开。哎、欸，我头又开始痛了。丁毅，吗啡来一管啦、啊。等一下，你又中毒啊？不是啊，我左脚也有点痛啊，左脚也来一管吧。你应该可以自己给自己一管吧？我觉得我没带啊，药都在他身上啊。我来了，船长假昏。看开，哦，我看吗啡。好，来，给我来一管，漂亮舒服。好，我要开船了。好，我们开始动了。大凯是不是在挖洞啊？什么挖洞？没有啊。叫我。大凯怎么？大凯是鬼啊？哎、欸，我怎么感觉你是在挖洞啊？哎、欸，我全身都好嘞。哎呦，哦，舒服啊！哎呦，这个医生有用啊！上网。哇，这个医生很有用啊！被弄掉，被弄掉。不会。一个弄掉啊？没有，我擦边。这也被你看出来？我完全看出来。哎，我要停车了。那我们要出去哦。好，来停车了，出去。我们出去了，在下面吗？上面。那个，我过了吗？过关了。哦，好简单，轻松嘛。我还没杀到人呢、欸。哎呀，杀了人呐、啊，就这么简单、啊，这个就这么简单、啊，收益。这个难度我看起来是收益。我看看啊，不然我们解一场战斗的看看嘛。驾轻就手，应该是要玩十二个的吧？我们应该是要玩驾轻就手的那一种嘛。不是啊，这是玩不来啊，我人不够用啊。这个相信自己，走。不要，我的天哪、啊！二个人，我只有六个啊，这个是够了，够了，一个人当两个人用啊。哎、欸，我根本什么都看不到啊！开电了，开电灯啊！这很暗啊！我船都在这里。哎、欸，我没电了、啊，他说现在没电了、啊。哎、欸，我根本出不去啊！没电啊，没电门就开不了、啊。你们的充电站完全没有电啊！有谁看得到充电站的？我根本什么都看不到、啊。我也不出去、啊。我在哪里啊？我是谁？我在哪里？我建议是先拿个望远镜。我建议是先按右上角那个。啊，这个打开。哎、欸，哎，买油是鬼。什么？我根本还没收到，还没做。他竟然在船里面就穿那个潜水服了，不然我就拿着先穿着、啊。但那球货物窗有漏洞，这一定是在乱聘啊！啊，这可以乱聘啊，太夸张了！你干嘛、啊？你们在几楼啊？被踢就是武器啊！哎、欸，我怎么被踢了？你们发太多垃圾讯息啊！垃圾讯息被踢掉了、欸。垃圾发太多垃圾讯息。
好可怜。来，阿姨阿姨，给他一个机会，给他一个机会，结束巡航。这个什么也看不到啊！哎，这个才有难度嘛，这样才有难度嘛，这才是。我刚刚直接被卡在一个梯子里面，然后我上面也出不去，下面也出不去，我直接不能动哎、欸。你直接被踢掉。好啦，开这一招啦，这个子弹的好不好？卡斯楚，只有一对经验丰富的海员才可以发挥他的实力哦。手电筒。哎，我好像懂这艘船哦，我知道他怎么走了。不愧是驾轻就熟。不愧是老船长啊，小港老船长，你们把电都打开了吗？我们这边还有电，我这边没有电啊。偷啥电池？哎，这个是发电机是不是？这东西是什么？为什么我还有手铐？引擎限制问题玩家，因为会有人在搞鬼。哎，电池要放哪里啊？电池啊，我觉得应该是下面这个红红的地方出问题啊。这艘船没电哎、欸，我又突然不太懂它了，它怎么缺电呢？上一艘船有那个核反应炉啊，还是它是另外的电啊？我记得除了电池，还有另外一种能量。哎、欸，我找到这里啊，就我这啊。哦，在这里啊。好，把那个把那个什么棒插进去吧，把那个铀插进去，有了吧？有了核反应炉。好，好像有在充电哦。好，核反应了，出发了。啊，它充电还是红色的，它才出发了，出发了，有了有了。等一下，有一个只有1%、啊，那个就是这样了，核反应炉就是这样啊。我电影看得多啊，它就这样的，爆了再说啊。电影那个都骗人的，电影就是这样演的。我要走了，全速前进。我把电池塞满了，它现在充电的速度快到不行。好，前进前进。为什么我们的推力这么厚？这么后面的、啊，哎、欸，是不是可以强化那个推力啊？是不是电不够？电不够多吧？感觉就没电啊！刚刚我再看一次，我已经把电池塞满了、欸，没电了、欸。哎，停了，船怎么停了？电器要维修啊！我来修，我好像不小心靠自己手铐、啊，我不能做任何事、欸，怎么办？那你在旁边看啊？你有这种嗜好？还有这种玩法？哎、欸，那个坏掉了，那个都烧起来了，你们赶快修啊！修一下，修一下。大凯是电工吗？救我、啊！我是医生。啊，那你先去救一下丁义啊，让丁义去修啊。他在哪里、啊？哎、欸，妈，是这里吗？我在哪？我在一个东西下面。哎、欸，别、啊，我去，你赶快变啥变啥变！我拿一下，我拿一下。快点啦！我被抓，我被熏死啊！哦，大凯救他！哎、欸，我还有救，我还有救啊！他在里面呢，还有救吗？他里面，你开门啊！你开门啊！哎呀，我快死了，我还有救啊！越来越黑了，我越来越什么都看不到了。哎、欸，他们两个在玩弄我的尸体啊！我来了，我来了！蜘蛛王全身烧伤，我可不能给他灭火器架哎、欸！他在哪里？我看。他在你旁边，我要救他。我不是医生啊，我也不会救啊。我是医生，可是我不知道怎么点他呢。你就点他 H 啊 H 啊，哦 H 啊，哎、啊欸、有嘞、欸，等一下、啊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医生，快点啊！我快死了！我现在严重缺氧，我是真的是一滴了，我要死了！哎、欸，我被打了，丁义在教训你，什么东西？哦，丁义在搞鬼啊！我晕倒啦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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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子弹还有3%哦，我已经开始缺氧了。我看，结束巡逻。哈哈哈！结束巡逻，结束巡逻。这招不能算吧？我们会玩的吧？这招船会玩的吧？好，认真哦。船都还没动。来一场怪物，好，走了，就一次过，过了，然后我们去玩另外那个。好，好，好。我觉得让我手动驾驶。你别啊，你走开啊！交给我。我有枪哦！哎、欸，干嘛？都去，都去，都去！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
哎、欸，哎、欸，有东西在追我们了。他跑了吗？追我了，追我了。哎，杨、欸、在啊，在啊。哥，哎、欸，没事，我打他的脚。哎、欸，我在打他，我在打他，我在打他。我在吃他。哎、欸，他已经死了，他已经死了。没电了，没电了，没电了，没电了。他尸体了。没电了，船里进水了，船里进水了，船里进水了，来来来来，修好了，修好了。我发现你们离船超远的、啊。这么久逃，哎、欸，看我。不是啊，船已经控不了了，电坏掉了，大凯，已经没了，修一下。也的，我根本不知道你们在哪、欸，不是啊，去修电啊。哎、欸，他们有人要进来啊。哎、欸，那个是敌人，是不是？有一个敌人想进来啊。哎、欸，大凯，快来修，快来修电哦！我在找你啊，白刚在逛街啊。我找不到啊，哪里啊？这啊，左边啊，你是不是完全没有在玩啊？他被寄生虫干掉了，然后小号竟然干我。是这艘吗？这是我们的船，这是我们的船吗？对啊，你从我们的船、啊，你还没走出去好不好？不是、啊，哎、欸，你别射哈，谁打我啊？这是我想要到了、啊。Oh my god！ 我腿断了。真假的，你腿断了，我要救你啊！治疗方法，我看啊，腿部的话，先给你来管吗啡。你别再闹啦！真的啦，我别再闹了，我要开枪了，我要开枪了。我身上没有医疗用品了，我去拿一下。你等我、啊、去拿，你去拿，你再这样我就要开枪了。哎、欸，没有吗啡啦，你没救啦。啊！我缺氧了，我修到一半没有氧气了，完了！哎、欸，我要可以救，我要可以救你！儿子，鸦片，真的，我快死了，我缺氧了。干嘛、啊？大凯干嘛？不是啊，你把你那一件衣服脱掉了。我脱了，我不行了，我已经躺在地上，救命！哎、欸，我们卡住了，我们完全卡死了。上面还有鱼在打我们呢、啊，我剩三分之一啦。心肺复苏，失传在厕所。我跟你心肺复苏啊！那个有个心跳的，你按下去他就死了。来不死我开枪了！不是啊，你要打我内脏损伤啦！不能开枪！哎，我复活，复活，活了没？哈，活了没？来 kill 你们！活了没？活了没？活不活？不能开枪啊！你没子弹。大凯，我们这船是不是长得不太一样？不幸过世。我们几乎是完全卡住了、欸，没事，等四分钟后，我们再往前开啊！我哎，往上，哎，这个烧起来了，它烧到我，哎，怎么回事？哎，烧起来了，白炉爆炸，怎么回事啊？我来了，我来了，船长来修破坑啊，不用怕，去把下面的那个门打开啊！你要让水流掉，让水流掉啊！门在哪里？去把我画不啊？你找一下。你先下反应炉啊！等下我先把你拉过来啊！他被淹死啊！你把我拉过来！哎，我也要被淹死啊！我哎，你很重哎，你这是水鬼！我赶快我是舰长啊，你一定要救我、啊！好啦好啦，我拉你，我拉你，我拉你！好，我拉着你的尸体，我拉着你的尸体，我都如果可以游到前面的话，哎、欸，我剩一滴啦，你要赶快啦！等一下，啊、我在游，我啊，他找不到楼梯啊，失传！啊，我也死了。没事，复活飞船，啊、我们从复活飞船被水鬼抓走了。复活飞船的吗？嗯，等两分钟。我那个了，好还是沉下去了。我拉着你，然后我也死了。应该是全面了。如何还能复活吗？我们等等看吧、啊，一分钟哎。嗯。哦，好像要复活了耶。要复活了，好来哦。他就五分钟，走，五活飞船，漂亮漂亮，开船开，开大的，开船开船，我来开。哦，看到了，卡斯楚就是那艘了。哎、欸，要停了要停了，我要跟那个船合体了，往下了往下了往下。剩一分钟了，剩一分钟了。好，来，准备穿衣服穿衣服。我穿好了，我穿好了，我穿好了。衣服嘞衣服嘞。带路。衣服在那边了，在那个柜子上面。我的嘞。哎、欸，地上在地上。好，开门走了。哪里啊，船长？船长，入口在前面，前面，前面，前面。我刚刚就是被那个炮打死的，回来了，我们回来了。熟悉的船，漂亮啊！去把东西修一修。你再让这个船破洞，我就让你的头破洞。哎，你赶快去修啊！我也有一把，看谁比较快啊！任务目标到了，即将完成任务。
所以等一下是要跟那个鲨鱼打是不是？嗯，好像是外星生物吧。没撞是你的头就破得动，这是不可能会撞的、啊，老船长啦，看到没有，老船长这开船技巧，以防万一我架着你的后脑。哎呀呀，干嘛干嘛？走开走开，后退后退。滚出驾驶室！你们说快点！哎，到了到了，他们来了他们来了，他们吗？任务目标任务目标来了，他们游过来了。我看不到哎、欸！哦，我看到了，看到了，好多只啊，好像蝎子啊，哎，好像蝎子啊，嗯，后面吗？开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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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在我们船上啊！我在看到，我在看，我杀两只，我杀两只，我修这个炮坑啊！我看不到，我看是他咬得快还是我们修得快啊？啊，在咬啊！有人在咬啊！各自出去杀了。如果啊，你在咬啊？我帮忙开炮，我帮忙开炮，开炮，开炮，多只，多只，我这大炮好不好？他们走了，他们走了。哦、你那炮特别大管。他没有回来、啊。哇，我这大炮不得了。放炮，射准一点。放炮，嘣！哎，哦，可以。秒杀。这个大炮很舒服。全死了是不是？轨道炮的那个子弹在，好像在那个右边吧？看你瞄到。你不要打自己的船，干嘛？我想说能不能从这个破洞打出去？好，我来看一下，我来看一下有多少敌人、啊。一二三四五吧，五只而已吧。那让船长出去解决他。我下没怪。有啊，我这边有一只啊。船长这把左轮，看像尸体啊。沉寂已久，我去教训他。他完蛋了。不要伤，谁是大哥？他死定了。哎，电影报各位，我出来了。船长的手枪来了。我的控制。在我前面吗？我来，我来。快，有用吗？是啊是啊，死光死光死光！目标已清楚，目标已清楚哎、欸，轻松啊！哎、欸，我要把它带回家，我要把它带回家。可以把它做标本。我要带一只回家。它好重，哎、欸，我呀，它很重啊！你们过来帮忙啊！一人带一只回来啊！不要啊！我不要那个什么，我不要那个爬行者啊！这个上面的这个门要怎么开啊？这可以做这个沙西米，营养美味。你别礼物带回来。可以当做我们的粮食。太帅了！我去帮一下王杰。哎、欸，我拿回来，我拿回来。我带回来。好，把丁一焊死。不要不要干嘛？哎、欸，你不要去关哦，你。哦，你不要闹啦！你不要皮啊！我受不了、啊。谁让我进去啊？你不要啦！等一下，我们两个一起进去了。我怎么还可以一起进去？我是船长哎、欸。哎、欸，我怎么可以缺氧啊？船长不会。你要把那个衣服、哦、走开啊！别闹啊！打本好啊，那我们准备返航了，回家了。哎、欸，我们还要返航哦。没错，返航感觉自动驾驶就可以了。走了。哎、欸，这里你过得了吗？这个感觉我们，啊、我可以啊。手动驾驶绝对过了。我手动，我手动，我手动。你都已经撞到了，你不用怕。你还自动，你还自动。我现在是手动。已经撞到了。点飘，点飘，你懂不懂？怎么点票？你整个鬼屌了哟！哎、欸，他有点卡住了，帮忙处理一下。什么？啊，你不是点票？他撞的有点深呐、啊。你先往上一点点，然后再往前一点点，看看能不能。不用怕，点票，点票。哦，哎、欸，这 L， 哎呦，滑过去，屌不屌？哎呦，好像还行呢。哎、欸，要到了，要到了，要到了！哇，我们要成功了！身为一个老船长，完成这个任务是轻轻松松啊！滴答，轻轻松松，轻轻松松。哦，可以对接、哦。回家喽，耶、yeah! 哦！哎，轻轻松松，五个人当八个人用。竟然可以哇！累了累了，不刮了。还要玩下一款吗？还是明天再玩？哦、好累哦！这个开船好像比想象中的还要累。开船真的很累啊，那个心理压力很大、啊，你们真的很难配合、啊。大家要记得到我们这一群玩家的 YouTube 按个赞、按个订阅、按个分享，记得留言哈、啊。其实原本要玩一款桌游的，没有想到，真的是万万没有想到这一款会开船开这么久。应该是十分钟就能到的。你在搞？有人在搞吧？
我看起来不会那么久啊，路程很短啊，就是走过去然后把怪打死，就这么简单。中间发生了很多意外呢，但还是完成任务了。大家记得点赞按订阅啊！